下面这个故事的名字叫做海边的洋楼。出门旅游本应该是开开心心快快乐乐的，但是据今天的这位听友说呀，说家人旅游归来之后心情压抑，郁郁寡欢，甚至说这一次的出门真晦气。那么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为我们提供这段经历的听友是小林，来自北京通州，30岁，一位女士，目前是从事网络运服工作。现在我们就来看看小林分享给我们她二姨的一次旅行经历。去年春节，小林回东北老家过年，还正巧就碰到了刚刚从海边旅游回来的二姨。咱按理说这旅游回来的人呢，都应该是满面红光，这毕竟南方的海边城市啊，比起东北来说，那气候啊是相当的养人的。可是当小林见到二姨的时候啊，却发现她的心情呢并不怎么好，丝毫没有那种旅游归来之后的兴奋劲儿。这闲聊才知道，原来啊，二姨在那遇到了一件怪事儿。那用二姨自己的话来说呢，就是这一次出门啊，晦气。小林的二姨呢，在10几年前就离婚了，儿子呢也在北京上班，由于工作太忙，今年呢就没回来过年。于是二姨便自己报了一个去海边的旅行团，想着说趁过年出去散散心去。没想到这心没散成，倒是着实的遭力回醉。二姨报的这个旅游团呢是4天的行程，这最后一天呢是在一个海边别墅区住的，第二天一早就要启程返航了。可是这事儿偏偏就出现在了最后一个晚上。旅游团的游客大概有20来个人，被安排到了2栋3层的洋楼里，而导游们呢则是住在了几百米开外的另外一栋楼里，房间是2人间。二姨和同样是一个来自东北的一个大姐住到了一块儿。由于他们年龄相仿，又是独自出门旅游，很快就成了朋友。后来二姨回忆，就跟小林说了，说当时他们导游们住的房间呢，他也去看过，特别破，都是那种10几年前的老房子。而游客们呢住的洋楼，都是最近这几年新修的，里边的什么设施装修的什么的好得不得了。大家还都说了，都称赞旅游团能够为游客们着想。而当时那个导游呢也只是客气了几句，并没多说什么。那如果大家早就知道这座洋楼这座别墅的来历，估计早就没有这股子和气劲儿了。吃过了晚饭，二姨便独自去外面的镇子里逛了一圈。回来的时候已经是晚上9点多了。这由于旅行团里边的客人呢，多半都是从东北来的中老年人，所以往常这个时候大家肯定是已经回到自己的房间里面准备休息了。可是当二姨回来的时候，却发现大部分人呢还在院子里边闲聊呢。有这么几个大爷还特意从屋子里面搬来了凳子，坐在一起闷声不响的抽烟。有这么一个带小孩的，也是抱着孩子在门口来回的踱步，看那个孩子一会儿一个哈欠的，估计也是困得不行了。这二姨就好奇了，就问这是咋了呀？同屋大姐就解释说说本来自己吃过了晚饭就回房间去看电视去了，可是这屋子里面是越待越冷，而且虽然屋子里边开着灯，电视什么的也都开着，但就是感觉心里发慌。总之呢，就是一个人在这屋子里面呢待不住，害怕。大姐一开始还以为是南方潮湿的环境呢导致自己不适应，就打算打开窗户，让这个外面的空气呢循环暖暖屋子。而自己呢则是先到院子里面坐一会儿，毕竟当时外面的温度也有小30来度，还是挺暖和的。
这没想到下了楼才发现，有这么一些人呢，早就在外面坐着了，而且他们都说呀，这个屋子里面冷。而这时，坐在旁边的一个大爷再也忍不住了，说了这么一句：“我看呢，这可不是冷那么简单，这楼啊，邪乎，我住着都觉得瘆得慌。”后来众人呢，就又把矛头指向了导游，抱怨了几句之后啊，有的实在是困得受不了了，就回去睡去了。这小院子里面呢，也渐渐的恢复了安静。二姨呢，也就回到了自己的房间了，在床上坐了一会儿，确实有点冷。不过可能啊，是刚刚开过窗的原因，她自己倒是也没有感觉像众人说的那样说邪乎。于是关了灯，关了电视，躺床上准备睡觉了。二姨说平时自己的睡眠呢还是挺不错的，基本上啊躺下个10来分钟呢就能睡着了。但是那天呢，在床上折腾了1个多小时，愣是没睡着。不仅如此，他说当时躺在床上啊，才感觉到之前众人所说的冷到底什么意思。那是一种阴冷，不动人，却是让人心烦。这种感觉很难形容，有点让人害怕，总之很不舒服。说大概快到了12点左右，二姨实在是心慌的不行了，就索性坐起来，打算吃点降压药。这没想到临床的大姐这时候突然来这么一句话，说：“妹子，我咋感觉这屋里面这么瘆人呢？”二姨有些吃惊，看来这屋子里面还真是有这么一种不对劲儿。既然都睡不着，俩人索性打开了灯，检查了一下房间。说实话，二姨当时确实有些害怕，那些什么神神鬼鬼的倒是她不在乎，她害怕的是万一真的有一个什么小偷藏在屋子里面躲着，那可就糟了。可是检查了一遍呢，正常。没办法，一想到明天还得坐车，这俩人呢就只好决定开着门口那个小灯睡觉，这样至少能够壮壮胆子。可是刚刚躺下不到20分钟，门外呢就传来了几个人说话的声音，而且声音是越来越大，越来越嘈杂。这二姨的第一反应就是，难道是真的出事了？于是披上了衣服就出去看看去。这一看，已经有好几个屋子的人都出来了，楼上的一些游客好像也正在下楼。这一个看起来40几岁的东北爷们儿，一边下楼还一边和旁人喊着说：“哎妈呀，这屋咋这么瘆人呢？啊，是不是死过人呢？阴宅呀！”不大一会儿，大厅里面就有不少人了。此时都快凌晨1点多了。二姨到了大厅之后呢，那个抱着孩子的女人呢，正在跟大伙抱怨说孩子刚回屋躺下，一会儿就开始闹腾，一个劲儿的往自己怀里钻，还抓着自己的衣服就是不松手，像是让什么东西给吓着了一样。那么几个5大3粗的老爷们也纷纷说这屋里边邪性躺在床上就不自觉的开始胡思乱想，而这自己吓自己的感觉真他娘的闹心。这众人七嘴八舌的说了一大堆，也没有讨论出个什么结果来。这有人呢还给导游打电话要求换房间呢，不过好像那边也挺为难的，也就没换成功。后来包括二姨在内的几个胆小的游客愣是在大厅里边坐了一晚上。第二天早上7点多，一行人这才没精打采的上了在门口接站的大巴车。大家上车的时候导游还没到呢。那这个开大巴车的司机是当地人，他听到了众人的议论，明显是一副知道什么的样子。在几个东北大妈的再三追问下，司机这才说了这么一句话，说我只能告诉你们一句，你们住的这片楼是当年本地的一处乱葬岗子，这片地以前呢是庄稼地，开发到现在还不到3年呢。据说当时把这片坟全都给挖了，你说能不邪吗？
大伙儿这么一听啊，无不瞠目结舌。这没想到自己竟然占了死人睡觉的地方。好了，今天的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感谢您的收听。老规矩，只听故事，切勿迷信。我们明天见。